哎，林行长，你有事吗？我找秋郎有事儿。有约吗？啊，那我没约。林行长，秋郎，对不住啊，秋郎，跟他说了没有预约不能进，没拦住。稀客呀，秋郎，很抱歉，今天不请自来，实在是没有办法。我们和花语银行有一个意向式的合作。 替他们发放合资企业里中国员工的工资，再就是为国内的中外合资的高科技项目提供贷款，现在正在签约仪式上，我们希望您能参加这个仪式。我们是谁？龙源支行行长林强，还有联众银行、龙源支行所有的员工。你应该先报林海分行，林海分行报总行，陈兴远或者邢礼区都合适。 我去不合适，还有别的事儿吗？啊，杨总，行。秋郎，您怎么看贪婪？邢礼认为我太贪婪，不让陈航参加签约仪式。但我看来，贪婪二字见仁见智，这样做对于我来说不公平，对所有为联众银行的业务付出努力的人来说都不公平。九福。 行啊，小子，啊，这回不蒙我了吧？总算说实话了。经理跟我说过这件事，他认为海外银行在中国的驻扎的机构并不完善，而且跟合资企业之间的贷款发放、外汇换算，会受国际上外汇牌价的很大影响。你们新开的这个领域啊，风险很大，死存江湖，国籍漏。 他是觉得你有点贪婪，所以贪婪是一种批评的说法吗？那你觉得是对你一种表扬的说法？我认为贪婪是好事。人类想看得更远，才学会直立行走；想生活得更舒适，才会告别穴居；想保存记忆，才有了文字文明；想探索未知，才会有科学。什么是货币？ 不就是五颜六色的纸、形状各异的石头、金子、银子、宝石，是人类赋予它贪婪的意义，它才能一个又一个的创造奇迹啊！那什么是金融业？不就是给贪婪制定规则和边界的地方吗？我身处在这个行业里，我认为，只要在规则之内，贪婪不应该受到指责。我们所开创出的每一个新业务、每一个新窗口，不都是在为这个行业做出贡献吗？更是为联众银行开拓了一个全新的领域啊！ 和未来是有无限可能的。我希望您能支持我，希望您能突破复杂的人际关系和组织架构，来支持我。好长。林强那边怎么样了？占线呀，这就电话。 我再打一遍。哎，林强，今天这个事情啊，什么？你比姓李还能搞？好，好，好，怎么了？现在过去，他竟然把秋老给搬出来啊！嘿呦！ 这真是个打不死的小强啊！你跑不动了，加油！受不了！这小子老这么一惊一乍。 哎，你说这个老邱啊，已经表态过了，不再参加这个具体的业务吧？这个林强用什么招，居然能把邱老给拽到这种场合？我也想不通啊！他行事从来不按咱们的逻辑。反正你看，刚才看见了吗？行李已经七七百回了。是，这小子行。
还有多远？还有2公里。你快快，你有多快开多快。好，接下来有请联众银行的创始人邱志章先生上台为我们讲话。今天是联众银行的大日子，虽然我们双方的合作细节尚在洽谈之中，但是今天的这个意向合同的签订，对两国的金融界来讲是一扇新的大门，也许未来会很成功啊，也许会很失败，谁在乎呀？重要的是，借人类第一个登月者的话说，我们的一小步也许是金融界的一大步，我愿意为此做出努力，谢谢。功劳属于我们每一个人，干杯！干杯！啊，这个花语银行到底什么情况呀？藏得够深的。今天别的支行给我打电话，我说我也才知道的，人家都不信。哎，我听说你们把创始人都惊动了，是真的吗？啊，花语以后呀，跟咱们会有深度合作，那你们以后都能接触到。哎，我提醒你们一句啊，人那边的负责人要求很高，但凡涉及到你们的工作，一定要细心，不能掉链子。嗯，放心吧，领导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收到。帅哥，花语银行的莫经理跟你什么关系啊？你管得着吗？还能是什么关系？情投意合，珠联璧合嘛。你又知道了。我也是听说的。强哥，你肯定知道，你快跟我们说说。这个据我多日观察，大少爷的这种行为在网上有一个学名儿，叫舔狗。我们帅哥的魅力总算发挥点作用了，上到罗莎，下到莫经理，从国内到国外，帅哥，小肖，哎呦，可以啊！哦，行，好，我有事儿啊，出去一趟，你们先说。好。出啥事儿啊？能出什么事儿？他这人不就这样啊？有点事儿就一惊一乍。哎，你们接着问啊，不想问了。说说呗。说回来，说回来。请问你是卖艺了还是卖身了？怎么就不能既卖艺又卖身呢？是不是？领导。佳明，快进来，进来。坐。哎，您没事吧？没事儿。哎，我们哥俩喝一口。好。你看看咱俩搭档这么多年了，我想来想去，我还是要照顾你的，因为我不管怎么想，我就不愿意看到你退休的时候还是在前台当个柜员，所以说我这一次啊，是真心诚意的想请你过来做我的副手。佳明，你得相信我，我一定很好的补偿你的。哪怕这一次我真的输了，我也想尽一切办法来保住你的位置，这行吗？
这么多年呢，您一直像老大哥一样照顾我，所以您不用说什么补偿我、对不起我的话。这么多年，我们家无论出什么事儿，您总是在帮我。就像我女儿生病的时候，您忙前忙后的帮我找医生，这些事儿我心里都记着。啊，说到我女儿，她自从在大学演出完以后啊，现在是真心的喜欢弹琴，都不用吃药了，情绪就控制得很好。在家里边呢，也经常能听见她的笑声。领导，我觉得这是我想要的日子。我觉着您多花点时间，爱惜一下自己的身体，多陪陪家里人就好了。我知道了。你觉得这份贷款合同的报告是贪婪，啊？不切实际，风险巨大。幸好今天我去了，要不然丢人的不只是林强啊，是整个联众银行，陪着你丢了个大人。那也许会有问题呢。那也许，也许明天联众银行就分裂了，又跟以前一样一盘散沙，对不对，星远？会吗？我知道你们分行效益最好，管理得好啊，也严格，人才也多，而且我也知道，你野心最大，做不了老二。他就是处处不尊重我，觉得自个儿能耐大，一心想着把分行独立出去。你怎么又冲着我来了？这弯怎么拐过来的？你有没有跟李泰集团的高层接触啊？你有没有在外面说，联众银行就是给你总行行长的位子，你也不稀罕，你得靠着一个有实力的集团，三年内带着自己的银行进入世界500强。我这话不是空穴来风吧？对，我就是想分出去。分行本来和问虎集团没有丝毫关系，是你游说钱财让他拿了问虎的贿赂，把这个项目改头换面，才渗透到我们分行。如果总行只是拿着我们分行当枪使，为了掩盖一些人的贪婪，那不如早点分出去。我总是记得你们俩以前在我面前啊，啊，就跟两个小乖猫似的，哎呀，小尾巴摇着，相敬如宾。现在倒好，都绷不住了，都现了原形了。嗯，今天林强说了一句话，啊，他说贪婪是好事情，很对，当然也不完全对，在有规则、有限度的范围内贪婪，那叫伤尽心；超出限定了，无视规则了，国家会收拾你们。我很欣赏他这句话，因为他直面自己的欲望，很诚实。你说说，我们三个人已经有多久没有这么诚实的一起聊聊天、说说话了？嗯，你今年多大了？
我是三。星远，我不管你多想独立出去，只要行李没有出现重大失误，你如果冒冒失失的你把这件事情给提上来，我就会鼓动董事会立即跟你解聘。我就想看看到你这个岁数了怎么去创业。记住了。记住了。他反意已决，娘要嫁人，天要下雨，我是管不了喽。他驾驭人的能力比你强，这两年分行在他手里是泼水不入，你要是输了得服气。您不是警告他了吗？是吧？可到现在你有句话没回答我，我这不踏实。你到底拿没拿温虎集团的好处？当年我把这些城市银行汇编到一起，成立这个联众银行，耗尽我一生的心血。我不希望一代而亡，更不希望亡在你手里。你究竟拿没拿温虎集团的好处？没有。老爷子，您忘了吗？五年前也是晚上，您把我叫到这儿来吃晚饭，是您给我介绍的张龙虎，我能拿他的好处吗？啊？那你需要什么才能让联众银行不分裂？我得先弄死那个猴崽子，这事儿无论如何您都得支持我。陈清远他会没完没了的想办法对付我，只要有这个小猴子在前面替他大闹天宫，他什么活都敢惹。您得放手让我干，不能再拉偏架了。你看，这人从马绍尔群岛到汉地，到南美，一直再到亚太。哎，林处长，你到你不这？坐呀，坐。这是哎，是完全没问题了吗？我想告诉你，问题现在才刚刚开始。行了，你别吓他了。哎呀，连累你了。有些东西我们也找到了问题。这样，你先看一眼。哦，等一下，我听说今天你们很露脸，让总行很尴尬。哎呀，那不是他们先惹的我吗？你等一下，我有话要问你。啊。你是我招进来的，看到你走到今天这一步很不容易。其实，问虎集团的事情跟你没有关系，你有今天的成绩，邱老也是认可的。你前途无量啊，所以我要问你，你确定要看吗？怕不怕牵扯进来？想好了再见。钱财那包材料复印件不还在金库里吗？绕这么大一圈啊！这里面牵扯的人和事情太多了，千头万绪，但是有一点已经确认了，张龙虎在国内有一个代理人替他应对这一切，你我还有老林都被他算计了。打了几周副本了都没爆出好装备，难道要吃大保底啊？看着 boss 一道，快！来了！好，OK，OK，OK， 过来，过。
哎，什么东西啊？金色首领秘藏，我赚了1000万铜币。不玩了。哎，你怎么下了？没意思，不想玩了。我也辛辛苦苦打了半天，毛都没有。你说什么？回来了，跟刘犯了啊！你别吓我，一个人扛不住，快快快！你们俩陪我喝点儿，喝点儿，那就喝点儿，喝点儿呗。哎，你这个得罚啊！罚罚罚罚！喝，待会儿补上啊。嗯。这两天你还习惯吗？习惯啊，太习惯了。别看我在那边是个副行长，但。也不怪人说，我也反思，什么也不懂，可不就是个吉祥物吗？当时我可以学，是吧？过来这边你就没说你啊？说我干嘛呀？我这是弃暗投明。哎，前两天还打电话夸我呢，说我现在有主见了。我天哪，太不容易了，他居然能夸我！我这……嗯，哎，跟莫西军那边对接好了吧？对接好了，莫西军明天上午啊。他更了解一些。没事儿，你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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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错了，错了，错了。明天上午，小莫跟花语银行的工作人员带着我们去跟企业做对接。嗯，冠奎在国外有注会证书，国外的财务制度他也比较熟悉，对接起来也比较容易，放心吧。行，这个项目一定要搞扎实了。嗯嗯，要经得起查，让客户放心，让总行也要放心。你的主要任务就是跟他们搞好关系，嗯，看看能不能再拓宽业务范围，嗯，不要冒进，但也不能胆小，遇到任何事儿多和郑帅商量。好，好，好，这样的，你看咱们三个就是住在一起，完了之后有什么不懂的，大哥二哥，嗯，咱们喝着酒聊着天就聊明白了，是吧？大哥，三弟，大少爷，二少爷。那你明天再去驻行那儿一趟。嗯，之前给咱们的那些项目不是收回去了吗？现在这个限制没有了，分行会全力支持咱们，你要带领大家好好干。没问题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咱们就花语这一项就能干死对面了，他那点业绩叫什么呀？明天我最大的任务就是接收外汇存款。嗯，我估计郝伟那眼睛啊都能瞪出血来。哎，爽！哎，不过你刚刚说那些话，不知道的，还以为你在这说遗言呢。是有点，有点像。明天我去趟总行，嗯，辞职。好，嗯。为什么要辞职啊？不是你辞职了，我们怎么办啊？你们不用担心，咱们和外资银行的合作框架已经达成，后面的业务形势非常好。我估计这个郝伟是不会来接手，将来不管是谁来这儿做行长，你们都要支持，这个团队不能散。不是，我问你，为什么要辞职？对，现在业务好了，上来了，你为什么要走呢？那你俩先干了，干了我就说。我干，我干，我干，你快说。我干了，你说啊。董事长，嗯，有事儿啊？监察部打电话上来，请您下去一趟。什么事儿？陈新远带着林强过来辞职。林强辞职？去监察部干什么？他们带来了一包材料。什么材料？具体还不太清楚。我觉得有可能是。应该是我哥留下来的。
我本来已经在处理了，我上次没有弄成，但是我再详细的。对不起，老师。下来，秦远也在啊。这大清早的刚一上班，你们就让我和陈行长上你们监察部来，哼！什么情况？上午呢，林强同志，我说，把门关上。林强行长之前收到了一包东西，他看了，因为没有总行的佐证，他也难辨真假，一时犹豫就没有交上来，所以今天一早就让我陪他把这包东西送到监察部。当然这个包为了避嫌我绝对没有动过，更没有更改替换，这一点可以调监控证明。还有，人力资源部夏新夏总，他的女儿在龙源支行的账户突然多了800万，这属于资金流动异常。林行长发现了，同样也没有上报，这隐患极大。鉴于这两个错误都违反了行里305申的纪律，所以他主动提出辞职。你批准了？我认为应该批。这个问题绝不能含糊啊！那搞金融的人不遵守金融纪律，那不是要闯大祸吗？那就让他尽快的办理交接，不要影响正常的工作。啊，支行的事情我们分行会办好。今天主要是监察部，他们找你。董事长，刚才呢，我们简单的看了一下包里的材料，有一部分涉及到和问虎集团在总行的业务，借其他上市公司的壳。当时呢，并没有查到和问虎集团有什么关联。我们需要求证一下，希望你开放所有权限，我们需要跟原始材料做个对比。这些材料送到监察部了，那我们就不方便看了。确实不太方便。董事长，监察部是个独立的调查机构，虽然设在总行里，但咱们还是按照纪律来。当然，一定要按纪律办。钱波，在通知各个部门，监察部要查原始合同，查签字，配合。收到。那这边就没有我们什么事了啊。那我带林行长去人力资源部。秦远，你等一下。还有我事儿吗？没有了，董事长。啊。让林强等一等，啊。来我这一下。你当联众银行是你家吗？这是你安身立命的家，你都忘了吗？你想干什么？你这么搞，你置联众银行于何地啊？我告诉你，你伤害不到我，你这么搞，伤害的是银行的信誉、股价，还有股东对我们的信任。对你有什么好处？这栋大楼立起来容易吗？联众走到今天容易吗？你是想拆了它？我要像你一样，这栋大楼一秒钟就可以坍塌。那包材料，我建议你去看一看，要是没有涉及到我的，而你再这么一而再再而三地针对我，我发誓
我立即把你踢出去。我不让你带走一个人，带走一分钱。你敢赌吗？联众银行不是我和你的，是老爷子一辈子的心血，是上上下下几万名员工的。搞内耗，窝里斗，你想要什么你可以谈。家丑不外扬，这道理你不懂。我为了大家，我要顾全大局。我不跟你扯这没用的。我今天可以退一步，也可以退两步，我希望你也退一步。我让郝伟辞职，你让林强收回辞职报告，你们也别再起哄说什么老朱要退休来威胁我。我知道他是你的得力干将，你让他接着干。你们林海分行，我不再插手。到今年年底，我59，我申请退休，支持你接我的班，监管你的分行。到时候你的权力比我现在的权力还大，行不行？你说的话当真？我承诺的，我一定遵守。还是想赌？陈新元啊，年轻啊，你还得在金融圈里混。你我咱们共事这么多年，你啊，你什么时候给别人留过余地？你刚才的戏演得正好，我差点就被你骗了。哼！其实你没必要这么快就让步，你让步，不正说明你跟那包材料有关系啊？算了，我不给你添麻烦，你这糟心事太多，啊！等我处理完林强的问题，我会立刻提交辞职报告。那么现在，我会替你盯着监察部独立调查，尽量不受你影响。你是真着急啊？不急，不行啊。不行。总行大楼不给你准备早餐啊？分的，日常做的口味，就是按行李来的。一颗炒玉米，给你做八个花样。我现在好得很。那也不能是因为这个就辞职吧？我就是用这个。哎，坐啊！哎，没事，你坐坐坐坐，你坐你。我听说你写辞职信了，通过了吗？这陈航不也辞职了吗？我都不知道找谁批。你喝粥还是豆浆？我不像你这儿起那么晚，怎么回事？择日不如撞日。你干脆就在这儿写，今天就是写辞职报告最好的日子。择日不如撞日。你确定？啊？林处长从纪委一出来，我就跟你打招呼了，让你做好准备。林强手里那包东西，那就是信号弹。他打响了，你还犹豫什么？冲！辞职理由你自己定，什么心脏病、血压高、
帕金森老年综合症，你随你，反正办不了了。你能不能办我点好？我什么岁数就老年痴呆？不，我现在没大明白你们到底要干啥？哎，你把那包子拿，我都是蹭我电脑都是油，我只能以茶代酒。我要敬你。不，你先说清楚，你说先说清楚。我听说过当年的银行三杰吗？您驻行秦政总，对，我们当年跟你现在的年龄差不多，一年时间，我们做的业绩，在全国的省会城市排名第一，是公认的改革开放之后银行业涌现出的银行三杰。后来又认识了邱支长邱老，他手里有联众银行的雏形，为了我们自己未来的发展，就同意了他的收购计划。一直到现在，可是现在我们一个分行的利润就已经超过了总行的一半以上。不光如此，我们还得替总行背锅，去补那些无能的管理者他们捅的无数的窟窿。这就没意思了，已经看不到银行发展的动力了。我们不愿赔吧，可是我们三个就是缺乏斗志，敢掀桌，现在好了，因为有你。那夏总呢？夏总不是我的人，你别举着他了，你把这放这儿行吗？我是把张龙虎的一些内幕想办法透露给他，让林处长去查，明白吗？来，行了。看一眼，你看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，霸道！哎，老秦啊，哎呀，林行也在呀，啊，我来了。林什么行？我都提交辞职报告了。哎，你正好，嗯，报告，驻行刚写完辞职报告，你呢？写完再。你就用我这模板，啊？好嘞。不，你们仨都辞职了，谁批我的报告呀？这我们仨都辞职，你爱找谁找谁去、啊。挺喜欢你爱谁你就找谁。对呀、啊。老秦，我给你倒点茶啊。你这模板用的是什么理由？来，不给你倒了。哎，你往那边去。啊，这个看出来了就行。当年的银行三杰要重出江湖。你不会是有被利用的？没有，那就好。就算被利用，也是因为你有价值。那么在你的辞职报告被批准之前，还得委屈你了，仍然要负责龙源行的秘密。未来，咱们分行会从联众银行独立出来，重搞股份制。再加上另外几个对行李不满的分行，我们半年之内要组建一个比联众银行更大的全国性商业银行。未来就做往现在的位置。嗯，可以吧？嗯。哎，啊！爷爷，爷爷，我要喝水。来。爷爷，你跟我打的好不好？主力呀，你现在是啊？嗯，你就是这个投篮这个，我觉得你现在没伸展开，你这个啊？我觉得挺好的。是好什么好？且得练呢。爷爷，你今天得要陪我到最后，不许提前走啊。行，没问题，没问题啊。哪次不是陪到最后啊？今天我告诉你，就是火山爆发我都不走，好吧？嗯。啊，注意点啊。我走了。秋老，行李的电话，你想辞职？哼，我就说嘛，这个小猴崽子呀，不一般。行李太轻敌了，
您曾交了一包文件放在监察部了，说是钱财在问虎集团贷款案积攒的证据被你将藏在了金库里。陈兴远也递了辞职报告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昨天。经理说着急，想马上见你，说您最好到总行坐镇，陈兴远就不会短时间内造反。刚答应我孙子，今天就是火山爆发都不能走。他们先等着。这才刚刚开始，着什么急？决定就为只身前往黎明，加今天。